Hello，大家好，这里是 BB King。本频道主要是讲在币圈如何进行投资盈利的思维和具体方法，包括但不限于数字货币的现货、合约、NFT、空投、GameFi、DeFi、DAO 等等。感兴趣的话呢，可以订阅本频道，并点击旁边的小铃铛，避免错过重要的信息。先声明一下，本频道所有的内容呢，仅代表个人观点，并不具备任何的投资意见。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个比较有意思的 Web3 项目然后它的思路其实也非常简单。最近 AI 不是大火嘛，对吧？ AIGC 就是通过 AI 生成内容。那它这个项目的思路呢，就是 AIGC 加 NFT 通过 AI 去生成 NFT。然后这个思路确实是还蛮巧妙的，因为我认为这个 AI 生成内容和 NFT 其实天然就有一些比较这个符合气质的一个东西对吧？就是说通过 AI 生成，然后再直接 NFT， 直接一条龙服务直接就出来了。因为之前 NFT 就是说制作 NFT 的项目就非常多工具吧，有时候称不上一个项目，因为它可能都非盈利性质的就是说之前也用过包括 GitHub 上GitHub 就是那个源代码的一个这个开源网站就是开源源代码的网站可以这么理解。在上面呢也下载过一些这个开源的项目，然后可以在本地部署，然后呢也是通过那个工具就可以生成 NFT 这样的项目也有。然后在线的项目也有，在线的就比较简单了，就是使用就不会像那种自己部署的比较复杂。然后那个就是在线然后图形化拖拽，然后呢就能批量生成 NFT。但是这个时候呢都是比较复杂的，就是说你自己还要去画每一个 NFT 的一个图层然后它通过你的规则去批量生成 NFT。那现在为什么说 AI 和 NFT 非常符合呢？我觉得这个项目的思路非常棒就是 AI 对吧，连画都不用画了直接就给你生成。那咱们就说一下今天的主角吧它的名字叫 MOOAR这个就是这个名字。看名字其实就知道了它之前其实是主要做这个 AR 赛道的这个不排除这个，只能说他们这个项目蹭热点能力极强对吧？因为之前 AR 比较火爆，然后它其实就是做 AR 增强现实的，然后做这个元宇宙那个时候非常火嘛，对吧？它就是将现实世界和这个现实的这个物理世界和这个数字的虚拟世界结合起来，创建了这种 AR 的这种体验就是做这种 AR 的项目这个，然后后来呢，就是做了一个 GNT。之前他是做什么的，咱们就不用管它了。但是呢，现在他们找到了一个热点，对吧？就是 AIGC 加 NFT。那现在呢，他们就很快速的出了一个这样的工具。其实我之前还看它还没有上链呢，还没有上线呢都是在公测测试阶段，我就在用了然后那个这今天刚一看这个好像之前还不能这个在链上铸造，然后现在已经好像是可以在链上铸造了所以我还没有仔细研究呢正好咱们今天一起就看一看它的这个功能是什么样。我估计这个像我说的这个 AI 赛道AI 加上这个 NFT 赛道应该是非常火爆，而且非常匹配，对吧？那估计接下来可能会比较火爆，这个赛道会比较火爆，然后可能不知道会出现多少家但是估计最后活下来就一两家，对吧？谁知道呢然后这个它现在这个上线的我看看目前好像是只能在 Solana 上使用吗？还是这个 ETH 也可以我们可以一起看一下。然后包括它这个会员我们可以看到官方网站它这个他们官方说是会员就是普通的会员就是咱们直接用户注册就可以是会员了。然后呢，每天就能生成5次，刚才我也试了几次了然后如果是花钱买 VIP 的话比较贵300欧一年，那是每天能生成25次那咱们就看一下具体的步骤它现在我估计模型训练可能也不是特别完善吧。然后目前的话一个创作者好像最多是能够铸造1000个应该是铸造1000个然后这是主界面看 UI 目前还是比较简陋还不够美观。然后呢这个设想比较大估计照着 OpenSea 去努力了做好了是个 OpenSea 嘛，对吧？甚至是比它还要智能但至于这个项目发展的是不是好，这个我就不确定了这个东西不好说，对吧？你不只要看你的技术能力，还要看你的运营营销能力。目前来看的话，市场上也没什么成交所以说这个东西就不知道，就是不作为大家一个投资建议就不建议去做投资什么的只是说它比较好玩，所以我们学习一下它的思路
研究一下。然后刚才看着了这个 Launchpad 对吧？然后它的这个包括一些状态、销售市场情况没有比较诚实就是这些数据。然后再看一下这个浏览也看的有很多这种系列了对吧？合集而且基本上我们一会儿使用工具的时候就知道了这个模拟的这个现有的比较知名的一些项目风格。然后再就是点击这个对吧？点击这个创建点击创建就行了。那到咱们的主题一起玩一下它这块第一步先输入名字随便输呗然后这里选择，但我感觉好像选它没什么用。我选人，它也给我出动物选男性、女性对吧？飞的，然后这个动物，那咱们就在下一步名字、性别，下一步，然后呢，这里我们选择风格这个是自由创作的，这个就没问题了。然后呢，我可以看一下我之前生成的之前生成怎么看来着？这里没有，不对，看看 Monitor Creator 不是这里Setting，神奇找一找，找不到了呢。Setting 没有。然后这个它是连2个钱包一个是 ETH， 一个是 Solana， 2个钱包都连一下子。Data Launchpad， 刚才我还看着了算了，先不找了，先这个生成吧，名字，然后这块选一个，然后这里，然后 Freestyle 随便来一个，然后 Next。然后这里就是这是这个性格对吧？性格咱们就比较神秘主义对吧？然后这个就写什么呢？我想想对 hand on face and black 随便吧。就是这个外表的一些描述，然后其他的先不写了，对吧？就这样也可以了。哎呀，没有了今天最后一次试，刚才我都试了好几次。再点 Generate， 可以看到这个生成过程比较慢再去找一找，刚才这个生成的跑哪去了？membership 没有，就这么几个选项对吧？没什么选项来看真是神奇了。想想回到主页去，主页没有看到回生成没有？生成了。还是比较酷的这个整体风格还比较满足因为这个我可以先保存一下保存研究。对了，保存这里可能是我让他画个黑帽子，他就这个风格就固定成这个样子了，对吧？比较神秘的感觉。Darn new， 或者是这儿呢，找到了，对吧？这里就这个按钮在这儿呢GNT Fireworks， 这是咱们刚才生成的，然后这个是我之前生成的这几个今天这个只能生成这几个了看比较像对吧？比较像这个 BAYC 系列BAYC 系列这还是确实是非常像基本上一样。然后包括这个CryptoPunk， 大概就是这么的一个情况
啊。然后今天本来想多试几个啊，其实可以换一个账号，反正就不用试了吧，就大概就是给大家演示了一下这个项目啊，还是蛮有趣的啊。但是还是那句话，就是说，它并不能作为这个项目发展好坏，对吧？也不建议去投资这样的项目，因为毕竟也刚上线，也基本没有。所以说，大家玩一玩啊，试验一下子，就开拓一下自己的思路和这个对这个东西的了解，而且玩一玩其实也是对 NFT 比较了解，对吧？你可以看啊，这个做完了之后，它是怎么上线？现在好像还没有上线功能啊，现在还没有上线功能，对吧？没错。啊，可能还没有上线，因为它这个项目刚上线也不长时间啊，就是一直在测试阶段的啊，所以说这个也是就是发现一个比较有趣的项目，跟大家分享一下，然后参与一下制作啊，也能对这个 NFT 啊，对底层的一些东西，对吧？更了解一些啊。如果要再往底层看，那可能就要看一下子这个721的合约的代码啊等等这一类的。那咱们今天这个项目就介绍到这里了呀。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没有关注的朋友可以点赞关注，小铃铛一键3连，我会持续分享币圈及 Web3相关的知识，感谢大家的支持，下期见，拜拜拜拜。